大家好，我是老万。前段时间我们不是去内蒙了吗？然后在内蒙往回要走的时候，我坐在这个位置开车，就这么开车，我就听着有点咯吱咯吱的这个响声。我当时还以为，是不是我后面什么东西装的，就没装好，然后开车的时候发出这种咯吱咯吱的响声，就到后面去检查。我看了一下，响声就是在这个位置出来的，就以为是抽屉里的东西没装好，然后就各种的摆。还以为是这里的这个东西没装好，把卫生间也检查了，最后还是找不到这个原因，就跟厂家联系，厂家就跟我说，他说应该不是这个，别的车也有反馈过，应该是外面的那个跟这个车下边的这个就是减震有关系，就是这个底下，我们现在看不到啊，就是如果说上装部分没有做，只看底盘的时候能看到，它这个减震不是钢板的吗？然后在钢板和这个减震中间，每个底盘都有2个圆柱的筒，这个圆柱的筒里边，如果要是进去水了或者进去杂质了，它就容易咯吱咯吱的响。这种响声，如果是你坐前面开车的话还好，如果坐在这个位置就特别难受。我媳妇儿坐在这个位置，她就受不了这个声音。然后我就想了很多这个办法解决，其中有一个办法就是用那个叫润滑剂还是什么呀？就是钻到车底去喷，它对这种响声就有缓解的作用。我也跟房车厂商探讨，你说这到底是底盘的问题呢，还是房车的问题呢？也有车友说这个是因为底盘本身它是作为货车嘛，作为货车的情况下它没有压那么重，但是做成房车之后就比较重，所以把那种本身有弧形的这种弓子板就给压平了。压平了的时候，这时候它那2个就是圆柱，那个里边一旦进入到那个水和沙子的时候，它咯吱咯吱的响声就比较严重。我自己就开始自己去品了一下，就下雨的时候，它确实下雨，比如说下了一场雨，然后雨刚停，我开车出去，这个声音就比较大，而且越慢这个声音越大，越慢声音越大。你到高速上一旦跑起来的时候，这个声音反而就小了，等到连续几天晴天，这个声音就很小。因为你看这院里停了好多的车，就是中天行老刘的车。我跟老刘交流过，我说你这个车有没有响声？他就跟我说，他说他这个车的响声更大，这响声大到什么程度啊？就是你都不用上车里，就站在这个位置，站在这个位置，你一推就能够听到咯吱咯吱的响声。我问他有没有什么样的解决办法，他说这个几乎是通病。我就在我们群里问了一下，确实好多车友的车都有这个问题。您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？可以把这个答案告诉老万，因为我是属于那种开车不太能听到异响的。在这我也想向依维柯的厂家喊一下话，虽然老万位卑言轻，但是如果真的能够看到这个视频的话，麻烦您能够回复一下，有什么办法能够解决这个问题？因为我也听说现在是3个钢板，之前的这个底盘是7个钢板就没有这个问题，是这样吗？也麻烦大家，帮这个视频多转发，我们呼吁，毕竟这个咯吱咯吱这个声简直是太难听了，反正我是受不了这个声音。好了，视频都看到这儿了，那动动手指，要不给点个赞，给点个评论，不知道写啥就夸老万帅。还是那句话，我就是那一直说房车知识，绝对不说没用的，而且只说真话的房车自媒体人老万，给个鼓励呗。评论区见，一定要评论哦，拜拜。关注老万，一起分享房车知识。